来，给我插上电。这啥？电钻嘛。搅拌器吗？对，这设计比较好，这两个把保持平衡。但这儿坏了，是吗？它这个是把开关取了。我把这让你插电，省得一会儿转了啊。能转吗？收获个这个。你有啥用啊？搅拌个东西能使啊，但是我搅拌东西的时候少。但是别说别的，就这开关不能使了，插电就响，插电就响。对的，不能控制了，这一点不太方便。这把这儿都取了，按开关，手摁的。啥不说，按开关。拿这个我也不，吹风机上的。这是那个开关那个是不？对，但这有档是吧？那怎么着？一会儿你按上去以后，你还可以1、2、3控制档位。控制不了，我也闹不清楚。我是找不着别的了。人家把开关取了，你又把开关给安上去。它这种不安全，在我这儿安全永远第一。搅拌器这东西就叫搅拌器，看搅拌器，这个开关我整好了啊，整好了啊，插电。就这个小开关好使，把这个把也用上，这就是 DIY 的乐趣。呵，你还 DIY？ 我跟你说，你付出心血越多，你就越舍不得它。这有啥舍不得？我用不着啊，但是不一定能用得着。还有最后一个问题，这个把手你怎么固定？胶布嘛。拭目以待你的成果啊！就别拍了，这玩意儿拍出来还丢人呢。记录美好生活，丢什么人呢？修复残破工具。这也是美好的一面。这倒是，我承认这个。人家都说新3年旧3年，缝缝补补又3年，在你这上面真的是体现了，你就占了个缝缝补补又3年。主要这玩意儿它能使，它不能使我也不研究它。是的。要是因为一个开关你报废一个工具，多浪费呀！你多缠点吧，结实点吧。结实必须得结实。虽然说有点不美观吧，但是怎么说呢，比刚才方便多了。主要是为什么把线头留在外头，你知道吧？有问题好解决。这回它就出现什么情况？看着吗？插电，随时掌控啊！可以，又是把手又是开关啊。对。插好电了。啊。这回用的不舒心吗？舒心。刚才你得拔电才能停，现在自己就能停。刚才他能卖30，现在至少得卖50吧？你就不能多说点儿？我不敢多说。